男人把新婚妻子丢在原始森林，自己则跑到朋友家喝老酒。等他想起妻子并找到他的时候，妻子早已成为了一具衣衫不整的尸体。发现死在那个上衣呢被反剪子这个乳房部，裤子呢被脱至这个双小腿。发生了这个嘛，我们都是有点怕。不敢上山去，如果上去都要2、3个才敢去。2011年9月15日，云南省大关县天兴镇绿南村村民老韩接到姐夫的飞鸽传书，邀请他去家里做客。于是他牵着马匹，带上妻子刘建兰出发了。出于对长辈的尊敬，这天刘建兰特意换上了一身只有在重大节日才会穿的服饰。这把本就漂亮的她衬托得更加美艳。在姐夫家待了一晚上，第二天中午，返程途中的老韩提出要去买包烟，让妻子步行来小卖部会合。他骑上马头也不回地走了，留下新婚妻子刘建兰独自一人行走在原始森林中。刚到小卖部，老韩就正巧遇上个朋友。一番寒暄后，朋友邀请他去家里喝酒，老韩想都没想便答应了。我是喜欢喝酒的，可是推杯换盏间，老韩喝得忘乎所以，在和朋友吹牛的间隙，这才想起跟妻子的约定。于是他摇摇晃晃地赶到小卖部，打听到妻子等了好一会不见他来，便自己独自步行回家了。当时天色已黑，回家的路又只有一条。老韩以为妻子走不了多远，骑着马一路找了过去，可始终看不到妻子的身影。直到第二天回到家也没见到妻子，老韩这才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于是立马发动家人上山找人。为了尽快找到妻子，老韩还特意找到村干部廖润华，希望他能帮忙组织村民一起寻找。在廖润华的帮助下，村里几乎所有男丁都召集了过来。可经过众人1天的寻找，依旧没有发现刘建兰的踪迹。在原始森林里找一个失踪的人，难度可想而知。一时间众人都有点气馁。其实大家心里都明白，走失2天的刘建兰很大概率已经遭遇了不测，但在廖润华的劝说下，村民还是选择了留下，并继续扩大搜寻范围往更深处找去。终于在第2天下午，众人在森林深处找到一具女尸。经辨认，老韩确定女尸就是自己的妻子。妻子的遇害让他呆愣在了原地，似乎不敢相信。这时有经常看我视频的村民站了出来，让其他人不要破坏现场，并第一时间打了报警电话。很快民警赶到现场，经初步勘查，死者上衣被推至脖梗，裤子被拖至脚踝处，像是遭遇过侵害。但经技术检验后，发现刘建兰并没有遭到侵害。警方认为这肯定是凶手故意制造的假象，来试图迷惑警方的侦查方向，想要确定凶手的作案动机。现在只能从刘建兰的社会关系入手。警方立马对绿南村挨家挨户走访了解情况，走访过程更是让村民们人心惶惶。发生了这个嘛，我们都是有点怕。不敢上山去，如果上去都要2、3个才敢去。据其他村民反映，刘建兰夫妻跟同村人从来没发生过矛盾，关系相处的比较和睦。排查过后，刘建兰死于仇杀的可能基本可以排除，但警方认定凶手肯定是附近村庄，甚至就是绿南村的人所为。外来人员在不熟悉地形的前提下，做不到把尸体藏得这么隐蔽，还不留下踪迹。种种迹象让刘建兰老公老韩的嫌疑逐步上升。为什么你要再办？是不是有其他原因？尸检表明，在老韩与妻子分开不久后，他便遭遇了不测，并且按照警方对路线的测算，老韩本应该在妻子失踪当晚就回家，可他却是第2天中午才到的家，这又该如何解释呢？老韩告诉民警，他在追赶妻子的过程中被摔下马背晕了过去，醒来发现已经被马儿咬伤，所以就去了医院，耽搁了时间。老韩的话让民警感觉并不可信，随即来到他所说的医院核实情况。医生证实，当天下午老韩确实是被马咬伤，来到医院救治。经多方核实都证明老韩所说属实，那么可以直接排除他的作案嫌疑。就在侦查员一筹莫展之际，隔壁县派出所打来电话，说有一名男子名叫季伯常，自称森林里的命案是他干的。这个消息让办案民警喜出望外，立马驱车火速前往。可当民警见到季伯常并展开讯问时，他也慌得一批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报的是假警。据他供述，几天前因为跟别人打牌，对方欠他30块不打算给，于是2人起了争执，对方叫来几个兄弟对他威胁恐吓，摆明了不想还钱。季伯常见对方人多怕挨打，于是牛逼哄哄地告诉对方自己是杀人犯，前几天在森林里杀过一个人。就这样，季伯常被抓到了派出所。
根据他所陈述的情况，有初步的去了解走访，结果呢也是确实是这么回事。就在季博常被释放后的第2天，民警再次接到报案电话，称悬崖下发现一具男尸，经辨认，死者正是季伯常。经过现场痕迹勘查，可以肯定他是失足跌落的悬崖，真是屠龙刀拉屁股，开了天眼。接连2起命案，让侦查员肩上的担子变得越发沉重，当即就决定对案发时间段所有进出过原始森林的人员展开排查。经过大量走访工作，终于一位卖木材的村民向警方提供了一条重大线索。据他讲述，9月16号下午，村干部廖润华来他这里买柴，5点多钟时，刘建兰正好出现，和他一前一后离开。这个线索让侦查员突然猛拍大腿，真是远在天边近在眼前。起初热心帮助老韩召集村民，在森林艰苦搜寻2天，直至找到尸体后，又积极配合民警了解情况的人，似乎有很大概率会是凶手，因为只有他在刘建兰遇害时间段里走过这条路，并且他又非常熟悉周边环境。为了不打草惊蛇，侦查员再次找到廖润华协助调查。当提到尸体和一些细节时，他却从不正面回答侦查员，反而是支支又吾吾，含含又糊糊。当侦查员提出要将其带回所里时，廖润华慌了，随口编出一大堆不着边际的理由推脱。我就感觉到隐隐的觉得不对。对比他之前积极配合民警的态度来看，廖润华绝对有着重大嫌疑，随即直接依法将其传唤到所里展开讯问。这一刻，廖润华的心理防线彻底崩溃，交代了杀害刘建兰的犯罪事实。应该是遇到这个受害者那里得到了一份美元，又产生了歹名。据供述，廖润华曾经有过2段婚姻，但都因为他有着某种特殊癖好，妻子都相继跟他离婚。本就变态的心理长时间的压抑，让他在看到刘建兰美貌的那一刻再也控制不住。于是他悄悄尾随在刘建兰身后，见四下无人，廖润华上前抓住刘建兰，直言要和他探讨坤子邪法，遭到拒绝。不料廖润华这个变态直接用他身上包包的带子将他勒死，确定刘建兰已经死亡。他伪造现场后逃回了家，直到老韩让他帮忙找寻妻子，他又给所有人上演了一幕贼喊捉贼的戏码，精彩属实。